大家好，我是行车网小沈。今天有位车主啊，他在高速上跑车的时候，突然发现这个方向是一飘一飘的，偶尔过那个减速带的时候能听到异响。现在我们来检查一下，看是哪里的原因。好，我们现在晃了晃这个轮胎，发现这个下支臂球头现在左右晃动有点严重一点。现在我们把轮胎拆下来，好仔细再检查一番。我们现在目测到这个橡胶套虽然有点龟裂，但是它不影响它使用，一点点也不旷，所以建议跟它只更换一个下支臂球头。现在我们来更换一下。现在我们把这个球头从这里边拿下来。现在仔细检查了一下这个下支臂这个胶套，虽然有点龟裂，但是不影响正常使用，再用一段时间没有问题。现在这个球头这个防尘套啊，已经是彻底损坏。在行驶的过程中，这些泥沙进去以后，这个球头在球窝里边的晃动太厉害，导致这个方向失准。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它。现在我们把这个新的安装上去，然后做一下定位，再跑试试，看方向怎么样。现在我们把右边的球头也更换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把这个球头拿下来，这球头也是彻底损坏，更换一下吧。现在我们把轮胎安装完了以后，做一个定位。好，现在我们再来检查一下这个轮胎，间隙全部消失了，恢复正常。我给大家来总结一下啊，当这个车方向打得不太准确的情况下，或者是走颠路，感觉到异响的情况下，都是这种悬挂球头啊、胶套啊磨损严重导致而成的。本期节目到此就结束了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和建议，在屏幕下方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